林夫人，我数到3，按了，林家还剩个清静；不按，明日这4个字贴到县学门口，贵公子连保洁都不必想了。忍忍吧，林夫人，月儿那身子骨，往后的路还长着呢。娘。月儿，退婚可以，可诸位今日上门，是退婚还是定罪？林月，你若还有读书人的体面，就莫要纠缠。沈家今日肯派人来，以给足林家脸面。脸面？把品行有亏4个字写退婚文书，再请邻里见证。周管事管这叫给脸面？你落榜在前，家贫在后，还要我说得更明白？落榜是事实，家贫也是事实。沈家嫌林家穷，嫌我无功名，要退婚，我认。但落榜不是罪，家贫也不是罪。周管事若说我品行有亏，请拿证据。县里都这么说。县里谁说？何日何地说了何事？今日既有见证人在，不妨写进文书。这……若我偷盗欺师辱亲献祭赌债不还，请写明；若没有，便删掉。退婚归退婚，污名归污名，诸位不能一边嫌贫爱富，一边还要把脏水泼到林家门楣上。我也觉得这话倒也不恰，退婚就退婚，骂人家品行做什么？沈家如今阔了，不想认穷亲罢了。沈家要体面，林家也要清白。婚书可以退，更贴可以还，但这份文书若写我品行有亏，我不按。林公子病了一场，口齿倒利索了，病醒了，耳朵也清楚些。重写。月儿，家里只剩这些了。你刚见底，要钱还欠着隔壁赵嫂的。娘，债期在陈炳手里，他随时能拿到县衙。保洁被威胁，没人敢替我作保。退婚虽然没写污名，可名声已经坏了半截。那怎么办？要赢，还得有3样东西：银子、证人、名声。银子从哪儿来？你病才好。我有一样本事，能换钱。什么本事？算账和整理旧题。书铺掌柜的账算不清，学子的题理不明白，这2样我能做。可你落榜的名声，谁肯信你？不需要他们信我，只需要他们看见结果。第一步，去书铺，用算账的本事换第1笔银子，证明我不是废人。第2步，把县史旧题整理成册，寄卖。寒门学子买不起名师批文，8文钱一册的旧题整理，他们买得起。8元，那要卖多少册？不求一夜翻身，先有进项，再有证人，最后有名声。陈炳说县衙上说，那就让他去。等我手里有银子，有人证，有旁人替我说话，他那张气便不是铁板。你真的能行？试试。有人在盯着。买纸，求活，誊抄书册，整理现日旧题。若店里有旧账，也可代为梳理。林公子，前几日沈家刚退婚那个抄书倒不是不能看，只是林公子如今这名声，字稿卖不卖得出去可不好说。字稿卖的是字，不卖名声。掌柜可先看字。连自家债都没算明白，来教掌柜做账。掌柜不必先信我，若理不出错账，分文不取，半个时辰。上月账面该于3吊出头，钱甲短了400余文。你若能说出钱短在哪儿，我给你酬劳。我要看4样：账本、赊账牌、后柜收券、货架存货。你看我家底儿，我看进、出、存、欠。顾先生的3刀纸，后来还过钱。账本记顾先生送赎油钱300文，另取松烟墨1滴，3刀纸80元60元，正好300元。此处收了钱，却没销赊账。那300文是买墨的钱？掌柜卖过300文一锭的墨。忘销一笔是错，拿着没销的赊牌再去讨钱，就是坏了老客。这一日卖出纸墨120文，账本只记了纸墨，可同日后柜有麻绳包书，货架少了一套旧童子册问。
你进门才多久就看见这个？我来求活，不看货，看什么？无声，旧童子册问一套，280文，账上只记了120文，赊账牌未销，账面多挂240文欠款，旧书漏记，少了280文进项，装订少记10文，3处合起来，账面与实钱自然乱。够了。有人在看。3日卖了27册，散钱巨多。林公子这册子倒真有人买。对了，有件事儿，赵文书上月来看过我这本账，我当时请他帮忙理一理，他翻了半日，只说不过赊欠乱些，不必细究。他看过账，却说不必细究。我当时没多想，如今你一来就找出3处，倒显得他那日是故意不说。赵文书，债契上的补写笔记，这本账上的漏洞。掌柜，赵文书昨日派人传话，林家的东西最好别沾。掌柜，听说铺里在卖一个落榜书生的册子，寄卖而已，又不是独家。2位买这种东西要想清楚，林月的宝剑还没着落，跟他薄沾上多的人，何必一旁地卖，坏了铺子的名声。程文斋卖的是书，不是风向。册子有人买，是因为它有用，谁肯不肯买，由读书人自己定。掌柜，题册还摆着。林公子，这个林公子来的正好，我方才正劝掌柜，这册子不如撤了，免得连累旁人。掌柜若要撤，我不拦，但请写一张收条，因赵家传话不敢试卖，故撤回林月寄卖题册，白纸黑字。日后若有人问起，掌柜也好交代，是自己不想卖，还是有人不让卖。题册照白。林公子，我有一篇文章，先生只批了福和散2个字，改了3回仍不过，能不能请你看看？你这篇题目是什么？君子务本。题眼在哪个字？病根不在文采，在这里。君子务本，题眼在本字。你破题写的是什么？君子当以仁义为先，修身齐家。停。提问的是务本，君子该务什么本？你第一句就把仁义、修身、齐家全堆上去，等于什么都说了，又什么都没扣住。先生批你福，是因为你满篇大话没落地；批你散，是因为你每段都在换方向，没有一根线穿到底。那该怎么写？先制子务题眼，再定一根线。题眼定不准，后面写的再好是散的，不是仁义礼智信全摆上桌。提问的是务，君子该在哪一处用力？本立而道生，本是根，务是动作，生是结果。你的文章只写了根有多好，没写怎么扎，扎在哪里，扎了之后长出什么。破题不能贪，一句话扣住题眼，后面每段都回到这根线上。你写仁义为先，下一段又写忠孝为本，再下一段写礼法为纲，3段3个方向。先生看完只觉得你什么都想说，什么都没说透。我那篇也是这样，那我该怎么破？君子务本，可破为君子之学，先立其本，本立则道自生。一句话定住本是什么，务是怎么做，道怎么生。后面每段只围着这一句展开。可名师批文120文，我连8文的册子都是攒了半月才买得起。8文册子教的就是这个，找题眼，定破题，一根线穿到底，不是秘诀，是读题的门径。诸位且慢，这是现学先生批过的名师旧卷，君子务本这题，名师破书写的是君子以仁为本，以礼为用。林公子方才说的那套，和名师一比，高下立判。周兄，你是信一个落榜书生的8文模子，还是信现学先生的朱批？这篇破题，君子以仁为本，以礼为用。提问的是务本，他答的是仁为本。务字呢？再看批语，批语纸色偏黄，正文纸色偏白。批语墨是无砂颜的，可这朱色偏暗，相对了水放久了，纸色不同，墨色不同，这批语未必是同一人同一时写的。你血口喷人！我不说它是假的，我只说题眼没扣住的文章，批语再漂亮也救不了破题。10份，只剩2份了。少爷，去告诉少爷，这人不只会算账，还会教人读书。林月，你一个落榜书生，未入县学，
倒敢在县学门口卖名声。今日县学诸位同王也想听听，你到底有几分本事？我不站县学门内，也不借县学名义。有人问我便答，你若有题，写。好，书者不得再在县学后巷讲题。这题不是县试常题，怕了，怕便承认。今日若答不出，把你那县试旧题实则收回去，往后县学后巷也别来了。不冷皮，怎么显出你们准备的用心？此题最要紧的字不是君子，也不是气，是然。什么？前半说气不露以自现，后半说学以成器，一个然字，但把两样意思转过来。你若只答前半是空谈，只答后半是降气。破题，成器是入门，不气是归处。学者先成其气以有用于世，再不密于气以全其为君子。你们背的成稿呢？君子答了为体气者莫记，成器呢？中段又写不懈百工之用，后面又说学以学用，前后义理相撞，不懈用又要致用，到底懈不懈？题眼在然字。你们只答了前半，把后半压成墨迹，等于只答半题。够了！后巷讲题闹到县学门口，既如此，3日后真卷笔试，当众封题，当众开题。林月与县学生同题成文，书者不得再入后巷讲题。学生接。去请许宋师，林家那张契也该拿出来晒晒了。3日，笔试和债契同时来。此题太绕，果然是真卷，不似街头小册，随意可解。韩慎，你先破。学生献丑。韩慎破题，君子以道为体，不懈百工之用，得成于内，则气不足以明其大。故学者当先明大道，目益于墨迹。好一个得成于内，则气不足以明其大。起句便把格局立住了。林月，该你了，写不出也不丢人。落榜书生本就不该站在这里。韩兄这篇词才好，章句熟，但题眼在然字，这一点3日前我已说过。韩兄通篇只写不气之高，把成气压成墨迹，等于只答了半题。胡说！韩兄文章格局远在你之上。够了！你说只答半题，那你答。君子之学，不以一气自居，然不成其气，则道义无所失。故学者成气而不贵于气，乃所以全其为君子也。林兄口才好，可名师批注在此，不至于气，方见君子之大，这才是正解。赵公子，这批注前句任不至于气，后句却落到求名气以近身，不至于气又求名气，前后义理相撞，自相矛盾。能破此题，方算入门。林月，你可旁听3日。但保洁本官不担，身家不清，名声不明，便是文章能写，也无人敢为你拒保。旁听3日，县试资格仍是能考。告诉许宋氏，林家那张契该送到该送的人手里了。赢了半步，但刀还在路上。这封签动过。大人且看，林月偷看过真卷，红纸碎角蜡湿都在他案边。小的陈实在东侧小门见林相公探头问旧卷位置。偷题在先，答题在后。林月方才那篇文章，不过是背出来的。难怪答得那么顺。别动。这蜡屑缝里有灰。蜡屑若是今日从封签上掉的，缝里不该有灰，因为封签心口无尘。旧蜡有灰，心口无尘，旧家贴新伤。这蜡不是从这封签上来的。你说陈实见我穿轻纱在东侧小门探头，我今日穿的什么色？我病后由周怀古扶来，
从正门入，东侧小门寒甚可证，金尘落撒未开。东门金尘却未开。方才他碰过林月的茶盏。搜他袖口。搜答。小的只是奉命。封签心口无尘，蜡屑旧灰满缝，杂物指证衣席色不合，东门金尘未开。偷题之名，不可凭旧蜡和前后不一的口供定人。林月旁听3日，暂不取消。县衙有人击鼓，告林月舞弊欺众，聚众受册，借县学真卷牟利，另有林家旧债身家不清一项，一并问。林月，请随我们走一趟。刚喜庆偷题，又来。进了县衙，便不再是学术争论。林月，有人告你舞弊欺众，借县学真卷牟利，传证人。回大人，林月寄卖的册子封面写的是真卷破法。掌柜，我交给你的样稿封面写的是什么？是县市旧题实则。封面谁改的？这小人为了好卖，自己改的名。你买册时，林月可曾说过是现学真卷？大家都那么传，但林月没亲口说过。搬卷时，林相公在廊下待过，离旧册不远。碰没碰过？没看清。拆没拆过？也没看清。在廊下待过便是偷题。那县学门前卖茶的老妇日日在廊下，他也偷了。林月，证人所言虽有漏洞，但你名册确以真卷为名流传，你如何自证？请大人当堂另出一题，不取旧卷，不取题册，学生即刻破之。若我靠偷题换一题，便无路可走；若真有本事，换题仍能寻根。好。荒年粮价腾高，富户避淡，官仓不足，如何平价而不乱世？题眼在不乱世3字，说平价容易，强令富户出粮便是，可强令则事乱，商户闭门，粮价反涨。提问的不是怎么压价，是怎么在不乱世的前提下评价。第一步，核数，官仓存粮，商户库存，乡里余粮，贫户缺口分册登记，不知数便不知缺口在哪里。第二步，分户，按灾损轻重分等，极贫者官仓直针，次贫者平价显购，余户照常。第3步，现日出单，张榜价目，富户不出粮可以，但价目公开，百姓知道官价是多少，私台便无处藏。第4步，4册互对防舞弊，官仓册、商册、商花册、乡里册、贫户册，数对不上，便知道谁在中间吃差价。策问能达到此处，确非死计可得。舞弊一事暂存疑，但林家旧债身家不清，仍需后问。林月暂留衙中，防串供毁弃。赵家那边的人从侧门走了，说许先生已拿着旧器去了林家。许先生拿着旧器去了林家，他们趁我被扣，去逼娘交房契。娘现在一个人在家。林夫人，莫要把话说绝。林月已在县衙认罪，今夜回不来了。林月认罪，明日便藏契抗债。房契另藏，若夜里有人逼契，先拖住，不可开门。林夫人，林月也是苦命人，早些交了，大家都清静。我儿说了，无县衙明文，不认口信。林夫人，你一个妇道人家，何必替他硬撑？明日堂上可就不是这个价了。房契在老汉这里，林家小子白日托付的，封蜡未动。
我等在此注明见证，许宋师今夜说了什么，做了什么，明日堂上一字不漏。林夫人，你也是苦命人，何必让这些穷学生替你挡刀？我儿说了，不认口信。许宋师，你方才说林月已在县衙认罪，可县衙若真定了罪，该派差役来拿戏，不该派你夜里来骗。好，好得很。明日堂上见。林相公，你娘守住了，许宋师已撤，但赵家仆从撤退时说漏了一句，衙里不是说已经按住他，今晚没人能回话吗？衙里有人递消息给赵家，替我传一句话给职业差差，我要见沈大人。今夜，可现在是半夜。今夜若压下此事，明日百姓说的就不是县衙扣人夺产。半夜击鼓，你最好有话说。赵家仆从撤退时说漏一句，衙里不是说已经按住他，今晚没人能回话吗？有人从县衙内部向赵家递消息，赵家利用学生被扣的时间窗口，派许素师夜逼林家交房契。林公子言重了，老夫不过是替债主催讨，何来逼迫？许宋师，你今夜对我娘说了什么？莫要把话说绝嘛，老夫只是好意提醒。你说我已在县衙认罪，今夜回不来，县衙何时定过我的罪？你又说不交房契，明日便是藏契抗债，可债契尚在审核，县衙何时下过交契？许素师，你以县衙名义逼人交契？大人明鉴，小人只是催讨，措辞或有不当。不是措辞不当，是伪称县衙定罪，骗取房契。学生请大人当堂审契。赵家这张债契漏洞不止一处。取契。请大人看契尾，这一行墨色比青纹深，笔锋更硬，撸须挤在边缘，不是立契时写的，是后天的。第4处，我娘的手印只证明她按过这张纸，可按印时契尾那行逾期以祖屋田产抵还还没写上去，手印不等于任何后天条款。第3处，中人邓二是赵家雇佣，前年伤右手，连筷子都拿不稳，可契上中人签押，比例沉稳，不像伤手之人所写。契书年久，墨色深浅不一，也属常情。第2处，立约日嘉明22年2月，保长刘成签押，可嘉明2年2月，刘成还在南乡服役，尚未任保长。管事，这契是你交给我的，我只是照契催讨。许先生，你收了银子办事，如今倒推到我头上。是啊，赵家的这场内讧，等于将债契的问题又往实锤上推了一步。够了。今夜谁从衙内递消息给赵家？小的只是收了2两银子。许宋师暂押候审，轻部议员停职收押，债契原件封存县衙，赵家不得再逼林家交房契填契。但3日内若不能自证题册清白，补足保洁，县师出命，学生领命。3日，2件事，1条命。买过林月笔记的，回去吧。谁替他作证保洁，便要重新核。你要在街上讲？不讲，验。他们若不让人出题呢？他们拦得住书铺，拦不住满街的嘴。我不识字，但我儿子明年要考，你真能当场拆题？您出题，我拆；拆不出，我收摊。这是我听课前写的，这是听课后写的，不是押题，是学会了找题眼。
林公子的题册题源皆为历年旧题，哪年哪题册上都有标注，小店记卖有约，账目可查。旧题整理也叫偷题？那谢学先生编的教材算不算偷？林月，学生在。3日后题目不取旧卷，不取你的题册。学生接。但复核题目由赵家举荐的程老举人亲拟。学生接。程老举人，他精通经义忌讳，懂现实取舍，知道怎么让一篇文章看似有错。可他不是那些人，他是真有本事的人。他出题，我答题，规矩不变，先照题眼。真有本事的人出的题，才值得拆。老夫阅文30年，今日不考你背了多少书，只考你会不会读。旧题归类，街头艺也。冷题不是常见入门小巧。老夫今日要看的是你遇上没见过的题，还能不能站住？此题有3重陷阱。第一，高喊全变，容易成私意灵经。考生若把全简写成随机应变，便是把圣人之道写成滑头。第二，只说守经容易成死守空话，考生若把直中写成不偏不倚便完了，便是把活道理写成死教条。第三，借全变谈正事，可被扣妄议。考生若把经义拉到实证上，便给人留了把柄。3条路，条条有坑。程老先生出此题，不是要我答对，是要看往哪条坑里跳。知道有坑便不跳，不跳坑不等于不答题。程老先生，学生这里有明德学馆范文1分，正是此题，请先生过目，也让诸位看看正统文章该怎么写。林兄不妨也看看学馆的底子和街头小册到底差在哪里。破题直中者守正不偏，无权者不知通变，扣题。但中段写权者，圣人之所以应时也，又写君子守经而不治，前句认权变是圣人专属，后句又说君子不治，圣人才能权变，君子又不能治，那君子到底能不能变？末段更甚，写民从上化，不可使知权。前面说权变是正道，后面又说百姓不可知权，正道不让人知，那叫什么正道？3处浮华，破题未扣题眼，用底错位，民生空华。题册暂不足以认定为售卖秘题，此范文硬套失题。经义你过了，但老夫还有一题。策论：县中连岁水患，田亩失收，而秋赋不可全还，世子当以何策安民足客？此策若贪谈，林月保洁当除，笔记当禁，凡购册学子文章一并重审。答得深是妄议宪政，答得浅是欺世盗名。林兄，请。深了是罪，浅了是死。不能空谈人政，也不能碰具体官员。此题题眼不在水患，不在失收，在安民与足客并举。若只说安民，减赋免役，百姓欢喜，可朝廷秋赋怎么办？若只说足客，摧残不减，百姓逃亡，田亩更荒。提问的是两头都要顾。学生斗胆，以4账作答。什么4账？第一，低税账，水患年年来，堤坝年年修，修堤的银子从哪儿来，花到哪儿去，剩多少欠多少，先核这笔账，才知道灾从何起。第二，徭役账，修堤征役，宜从哪些户出，出了多少工，有没有人顶替逃役，核清了，才知道谁在出力，谁在躲。第三，河工料账，石灰麻绳竹篾木光，采买多少，食用多少，余料去了哪里，核清了，才知道堤为什么年年修，年年塌。第四，栽田秋赋账，哪些田被淹了几成，该还多少赋，还到何时，核清了才能分等减免，也不至于一刀向一户户，彼此混灾乎鱼。4账核清，先知灾从何来，再知役往何去，后知料用几何，最后论赋该还几分。不还全赋是为国客，不核灾田是逼民逃。林月借策论污蔑乡绅，动摇河工。学生问法不问人，4账是合术之法，不是指明之刀，不可无据攀扯官民。学生只论策，不攀扯。
此册入当。老夫阅文30年，今日算开了眼。大人，柳湾口东堤决口了。仗是纸上的，堤塌了，是人命。天没了，秋父算不算谁来管？今晚吃什么？睡哪里？我弟弟去背草刀没回来，谁去找？书生治水害人！林月不会修堤，让他治水是害人。书生只会动嘴。学生不会修堤，但学是学授分册，什么意思？先泄誓，纳水于沸塘，不让水继续冲村，守祠堂粮仓高处，人先活下来，然后按户计工分配。领粮册，谁领了什么料，用在哪段？工时册，谁出了多少工，按日计。灾户册，哪家田被盐污塌了，人伤了，逐户登记。缓赋册，该缓多少赋，缓到何时，按灾损分等。4册并行，学生写章程，但学生无印，无印才是越权，有印才是县衙行令。大人发临时调令，设4册，学生只献章程，执行权在差役李甲手中。照办。林月，您走吧。书生治水害死人！这沙袋谁装的？本村取土在西坡，黄泥，这脚印是东堤外的黑淤，斜沾着黑淤，脚印来自东堤外。这人不是灾民，是混进来搞破坏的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林相公，求你把我家田木失收记下册。记我家无他，记粮损，记门板。册能记，但印不在我手里。我能记，但记了没有印，便不是官册，只是废纸。大人，无印才是学生越权，有印才是县衙行令。你要本县的官复，学生要4册。领将册、工时册、灾户册、缓赋册，每封册签盖印，灾民登记有凭，日后秋赋核检有据。林兄，你看，柳湾口货料往来繁杂，一个旧牌说明不了什么。县尊明断，赵家清白，自不怕查。清白之人确实不怕账。林兄是读书人还是账房先生？读书人若连账都看不明白，考中了也只会替人盖糊涂印。林月，够了，料牌能封，赵家不能凭一块牌便拿。你若继续要赵家，县事前怕不得安生。学生明白。救水是急，县事才是路。水混有县衙，赵家有家业，可我只有这一条路。林兄，有几人想问你旧题怎么拆，可他们怕赵家学馆记名，明德那边放话，跟你走得近，保洁室没人肯做。还没报名就开始了。有个姓何的，昨日去问保条，人家只说先看看他同谁来往。明日开小课，在何处？旧书铺后院，不收书生，每人带一篇旧文，一道不会的旧题，一本错书簿。若赵家学馆来闹，他们怕寒门凑在一起，就说明这事该做。今日讲一题：君子周而不比。题眼在哪里？题眼不在君子，
在周与比之分。周是公心待人，比是私党结伙。破题不能犯写君子有德，要扣住周与比的区别。成题顺破题走，立意答一个问题：为什么周而不比？立正不贪多，要贴题。原来不是先想套哪篇文，是先问题要我答什么。我以前就是先想套文，怪不得每次都散。少爷，林月在旧书瀑布后院开了小课，孙石、何慎、许良、杜洪都去了，明德学馆的吴奇也去偷听过。他若只会治水，不过碍眼；他若会教人，便是爱路。查所有参与者的保洁，保洁人是谁，族中谁牵押，家里可有旧债，名声可有瑕疵。少爷的意思是，让他带起来的寒门，连考场门都进不去。是。柳湾口舞弊未清，林家债期未了，寒门小客结党舞弊，这3条保洁不能收。我们哪里结党了？不止你，孙石、何慎、许良都不收。书吏大人，哪一条县规写了听过小课便不能保洁？新规，凡涉私具讲学疑似结党者，保洁须另行核验。此规何日张榜？何人签印？是县遵明令，还是里房自拟？适用全县，还是只适用林某？三问：哪一页是代笔？哪一题是密题？哪一条县规禁学子互讲旧文？赵家说过，沾了你们小课的都要住口！原来不是县规，是学馆话。穷娃寒窗苦读换来学问，读书若也算罪，寒门识字还怎么有出路？我替我弟弟保。暂收。莫碰，这不是最差的位置。座号旁边那笔，刚填不久。啊！座号能改，卷箱就能动。他们不是想让我考不好，是想让我没有一张能被看见的卷。收卷！交卷，持这一伪立论。轨迹号莫鹏林月，正卷3页，草稿另设，无污无瑕。慢，此带不是我的卷，卷带都一样，你凭什么说不是？编号不合。轨1号莫鹏的带角指纹偏粗，右下角有水印，我的封口旧蜡是斜裂，这带蜡口平整，带角有污墨。方才他报过，3页无污无瑕。我听见了。收卷由彭丽核定。那就请老义来，按规复核。问荒年复议，他不空谈人证，先说册籍、仓账、灾户，能落到县政实处。此卷不知可重，且当列前。青山县市重榜，按手县学郑廷章。第2，南街迁田伯月。第3，林月。林月中了！第3，你听见没？县试第3。第9，许良。第18，孙石。第24，周怀古。我也在榜上。赵承彦。第15。赵少爷原先坐稳前3，如今跌到15，足够让赵家学馆门前的匾额蒙灰。县试不过县门，府城才是真门。
奉学政衙门公文，抽查青山县试卷宗，民卷司改原榜暂违，寒门卷大面积异常，赵家学馆卷疑似套题，命即刻封存全案，一并送核。凡涉试卷司改、榜次重台者，复试资格或需一并复核。刚上榜又要被翻。大人明察，寒门小客数人短时同入榜，文章骨架也多有相似，未必全是误会。林月，寒门小客是你受罚？是。有人说你受法成事，使猪圈铜鼓近于传题。此为寒门小客笔记，若赵家学馆讲义可疑，此物也该同查。教人答题与泄题舞弊，见限何在？泄题给的是答案，教法给的是门径。若给答案，换一题便无路可走；若给门径，换一题仍能寻根。大人若疑学生背题，请当场另出一题，不止学生一人，也请寒门诸生另立纲领。此题不可先哭贫，提问何以励志？不是问贫苦可怜，题眼在励志，贫只是静。守本心，勤学习，办实事。学问与品德要落到实处，不刻意卖惨，不堆华丽辞色。你莫背他方才的话，只说此题先必哪一篇？先把必把贫先生主旨，不可先写可怜。若一开口就困在贫境里，便把励志写偏了。先必卖贫求怜，提问励志，不能把贫写成尽头。若通篇只说冷灶破衣，阅卷者看完只知我穷，不知我志。那是什么？错处不，林兄只批错，不给成篇。林月当堂破题，能明教法与泄题之别。寒门小客诸生亦能另立纲领。今日所见，暂不足以剥夺府试资格。但只是暂不剥夺。青山县试全案送府城复核。林月，另带许良、孙石、周怀古同赴府城。少爷放心，府城那边今晚便能递到。书院、府学就有，还有学政衙门门房。县门让他过了，府试就不一定。听说青山县重榜有猫腻，原榜都作废了。那几个涉舞弊的考生，今日也去府城复核。别坐太近，晦气。涉舞弊复核者，按例不得与复试师同诉。中榜复评，县衙压阵。哪批六写了？暂保府试资格者，等同定罪舞弊者。奉命赴府复核的入榜同兄，驿站具盖录印，是不认县衙压正，还是要替学政衙门先定案？满了，那边床板还晒着。满了就是满了。掌柜的，青山县不收。府试旧卷不卖青山县来的，书也认县级。县城能重榜，府城可没那么容易。讲义串题那套，到了这里收一收，揍下去。他们想把我们定成闹事的青山县考生，撞上去，正合他们意。那我们睡街上府试旧题也不看。他们封的是门面，我们找门缝。方燕，这题你看半日了，还看不出题眼？看不明白，也比不看强。你是林月？这题不能一上来对孝悌忠信，题不问君子有多少德目，问本何以立，道何以生。先限3分，你若真是串题的，我今晚就把你赶出去。3分够了。赵家管事昨夜入府城，今早开始，西山书院、文会堂几家客栈都在传同一句话：青山县林月靠讲义串题。府试报名不只是拿县衙文证，府学登记、临保、地方学官核验，哪一处都能卡人。西山书院的人放话，青山县林月若敢在府城卖笔记、开讲学聚寒门，就让他连府试报名名单都进不去。明日报名，
看他们准备用哪条规矩拦人。青山县案未清，卷宗尚在府学待核，4位名册暂不好落笔。我们县榜有名，府城使者亲自带我们来核查。他等的不是你讲理，是你拍桌。手令写的是副府复查，不是革去资格。若报名处要拒登，请在文书后写明由，签押。不是拒登，只是保人不足。刚才说案未清，怎么一转眼成了保人不足？我等可作见证，他们昨夜却在寒门会馆借狱，并无滋事。文书齐备，资格未革，先登名后复核，并不坏规矩。方兄，想清楚，会馆借狱、旧卷流通、抄书差事、文会名额都在府城规矩里。方兄若替人作保，往后查账、查狱、查旧卷来源，怕要麻烦些。方兄，我娘还等我抄书钱买药。不必替我作保。今日没人该拿饭碗赌一张名册。他们说我串题，那就不作保，做题。报名处不是讲堂，所以不讲文章，只验一件事。昨夜那几道旧题可在？学而不思则罔，思而不学则殆。3问：题眼何在？经义所归，不可偏到何处？各写一句，不写成文。一夜之间人人会破，不正说明你早有私授？若是串题，答案该一样；若是读题法，方向可不同，骨架却不会乱。题眼在学思思相承，不可只写勤学。同一题4个方向，题眼未散，经义未偏。若说这是泄题，请问泄的是哪一句？若人人照你这3问作答，岂不是人人同文？同的是审题，不同的是立意。换一题，温故而知新，可以为师眼，不用旧题纸，不准互看，还按3问来。